我嗓子嘞，出外苗分呛，变化真大呀！你上次来，有半年了吧？去年快过年的时候来了一次，正常时间。别站在这里了，去屋看看吧。我在这看看就行了。哎呀，没事的，地砖差不多也快铺好了，去屋看看吧。改天吧，我给肥料送来都回去。哥，盖房子你可是帮了不少忙呢。是啊，去看看吧。我看一会儿都装，好，就一会儿。装修挺快的，应该是太慢了。这都半年了，才刚把地砖铺好。我也给这起过墙。是啊，我记得就是这道墙，当时咱妈还挺生气的。今年能搬过来住不？差不多，那都好。那我回去啊。才刚来就回去啊！我看一会就中。这楼上看过，多少咋样？觉着可愧疚。你愧疚啥？自己帮我苗帮自己啊。盖房子你也来帮忙了呀？还有盖院墙的时候，你来挖地基，这我和子琪都记得。我只能帮这点忙，别也帮不上。多。嗯。你爸咋还不回来？刚才打过电话了，马上就回来。哦，那都中。哎呀，亲家，你去哪了？去地看看呗。玉米都种完了。苗，就是打算这几天种玉米。哦，总说想来看看你，这有半年都没有来过吧？哎呀，逢来忙，不来也中了。哎，那不中。你帮他多少哎，他不会挖。我心里可难受。你难受啥？看那老真多。爸，你真是叫我生气呀！啥叫老真多啊？多，苗生，这些哥说错话了，他不是故意这种事。爸，咱回去吧。冯说也没有错嘛，我确实是老不少。你这是憔悴，盖房子累的，确真是上年纪了。我说错话，我觉着可难受。你太憔悴了。爸，你忘了你今来是啥事？你是来看望多爸呀，不是来添堵的，你知道不知道？自己吧，冯说的也没有错呀，岁数一年比一年大，没有错呀。盖房子太累了。爸，你能不能先不说话？爸，对不起。哎呀，咱盖房子，我咋能不管？你说对不对？对，这些哥真是说错话。爸，你先回去吧。没事，说的都没错。这一年多，我爸确实是憔悴了很多，也确实是盖房子累的。对，我真是不知道咋说。没事。亲家。你也知道冯老师不咋会说话，你可别往心里去啊！哎呀，冯说的是对嘛，我一点都没往心里去。那都中，都是我的错，我说错话。你能错？我说错话。冯，你是对的，说的也没有错，我倒是老不少呀。你以后啊，别一直说自己错。自信一点，自己吧，你也别经常批评风，他没有错。自己以前跟他隔远也是不爱说话，现在咋样？所以说，不能一直批评啊，也得多鼓励呀、亲家，我都明白。自己继续，我会慢慢还完。你这段时间咋样？我可好？那都中，出门在外。并不舍利，自己积蓄啊，慢慢还都中。啊，你听见没有？多爸对你多好吧？以后你回来了，也得来多看看多爸，知道不知道？好。